才算得上事业。3年入行，5年懂行，10年成王。每个行业都是很难的，宁愿10年做1件事，也不要1年做10件事。心慌难择路，欲速则不达。没错，我在右。我又想谁要是看我不顺眼，你给我听好了，没事就多看看，看时间长就顺眼。哎呦我去！要从白走到黑，我要人们都看到我，但不知道我是谁。谁要是看我不顺眼，你给我听好了，没事就多看看，看时间长就顺眼。哎呦我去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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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
Gracias.